Hello，熟悉我的人都知道，最近我刚中了大奖，得上幸运冠最后一波奥密克戎，所以今天我又不耻下问的再一次隆重推出我们可以治疗上呼吸道所有病毒感染的白肺。好，当然白肺要搭配补肾。好，今天我们系统来讲一下咳嗽这个篇章，从西医的这个理解的角度来解释。讲咳嗽之前，你要知道咳嗽的中枢神经是什么？是什么来控制我们咳嗽？是盐水，大脑的盐水。咳嗽的中枢这个里面咳痰它是病态现象，你只有在病态情况下，你盐水中枢才会让你产生咳嗽的这种反应，神经性的反应，然后咳痰出来。因为咳嗽它本身是对人体的一种保护，因为呼吸道里面有很多纤毛在不停的摆动，这些纤毛呢会分泌一些液体，当你吸进去脏东西的话，就会粘附在这个上面，所以通过咳嗽把脏东西排出去，所以咳嗽是一种人体的保护。所以一般无论西医和中医都不会盲目的去要求咳嗽的患者的服用那些镇咳药物。西药常用的就是盐酸可待因啊。磷酸可待因就是联邦止咳露、咳平啊，还有优美沙芬胶囊，这一些都是周围性或者中枢性神经的镇咳药。想想看，它会影响到神经的，周围性神经、周边神经和沿随中枢的这个神经的镇咳药，它当然是什么？当然会上瘾啊，会影响你的中枢神经的。在美国就很多例这样子，就是那个律师啊、医生啊，就是特别优秀的、优秀工作的人，因为工作忙，那么咳嗽没有办法去治，也不知道正确的治法，就大量喝止咳剂，止咳糖浆，然后吃到最后就上瘾，上瘾之后开始吸毒，开始用更重的毒剂，那么后面就开始破产了，没有工作，流浪街头。这个例子很多，因为你想嘛，咳嗽本身是人体对自己的保护，可是它是大脑神经的，如果它指挥你的肺部开始排痰，是为了对你身体的保护，你要去抑制它之后，就是大脑神经开始有一种依赖性，对这个药物上瘾。所以从5000年智慧的这个中国人对所有的食疫啊，风寒暑湿燥，还有对我们风里面所含有的这些瘟疫的东西、病毒的东西、会传染性的东西，5000年医学的这种浓缩精华全部在我们白肺里面，它是对你的自我身体排毒的一个促进，就是它其实不是让你不咳，我们的白肺是让你加速你的咳，来增加你排毒，增加你去排出你肺部需要排出的东西，对你的神经没有一点点的影响。如果你不咳了，如果有任何药物让你突然就不咳嗽了，其实你的痰就淤住了，感染就加重了。白肺不会让你不咳，会让你减轻，然后加速你排出来。它可能是不仅通过痰液，还通过呼吸这个汗液，还有排便二便当中把你这个毒从各个方向去排，因为肺与大肠相表里。在白肺的服用过程中，加速你排毒的很多是从分泌里面排出去。引起咳嗽的3种常见刺激类型为物理性的、炎症性的和心因性的。一般把小于3周的可称为急性的。3到8周的是称为亚急性的，就是说感冒后的咳嗽就上气道的综合症，感冒后的咳嗽可能会持续的时间比较长，可能有超过3周。感冒之后的这个长期的咳嗽，将近1个月咳嗽是属于上气道综合症引起的反高反应，但是这个在我们白肺使用当中是根本不会出现的。就是我不是说用抑制神经的问题，抑制你盐水中枢来抑制你咳嗽，而是你咳嗽，你让人知道你为什么会咳嗽，就是要排出你这个肺的那个纤毛上所粘到的这些污浊的东西，帮你排出体外。这就够了，白肺就是帮你可以在1天之内迅速排出体外，所以你怎么可能咳嗽呢？就它不是在阻断你咳嗽，是帮你清除了你所有因为咳嗽需要的这个原因所以我们不会白肺的使用是不会让你咳嗽的超过3天的。这种咳嗽的变异性的哮喘，它是早晨和晚上会咳嗽它是属于变异性的哮喘，它也不是因为花粉引起，也不是因为过敏源，它就是咳嗽就变异性哮喘，之后早晚会发生。还有一种咳嗽是胃食道管反流导致的咳嗽，因为胃食道一反流的时候，它就刺激到那个膈肌的气道旁边，它就引发你的咳嗽，同时也会刺激到咽部反射会导致咳嗽。病人呢，因为胃食道管流导致胃食管反流性导致的咳嗽，就是和他饮食有关系，尤其是一吃完饭就喜欢躺下来的人，一躺下来就容易咳嗽。你躺下来，你的重心食物不是往下走，你列回来了吗？这种病人呢，就吃止咳药好不了的这个吃白肺，它也不是因为呼吸道导致的，所以它是要在白肺之外的。这样的病人就是我自己了，那就要吃醌了。因为你要综合那个胃酸，你还不是综合，你要是调整胃酸，其实你食道反流是代表你胃酸制造过少，所以你要调整胃酸，让它健康形成胃酸，治疗好幽门杆菌，修复好你的胃溃疡，你才会有健康的胃酸的环境，胃酸的环境就不会产生胃食道反流。咳嗽它最常见的病因是第一个就是呼吸道疾病的，呼吸道感染就是感冒、伤风带性肺炎等等这些，还有包括新冠这些。那呼吸道感染就是挂呼吸道的科，呼吸道科。那第二个还有胸膜疾病，就胸膜炎和自发性的气胸。还有第3个原因就是心血管疾病，比如说二尖瓣狭窄引起的左心衰，还有肺水肿，还有右心或那个体循环静脉栓阻脱落造成的肺栓塞。然后还有药物所导致的咳嗽，什么贝塔受阻制剂还有包括焦虑导致的这些药物的导致，就是激烈性的干咳，就是普利类的 ACE2 这类的。贝塔受体的阻滞剂它会引起那个支气管痉挛。那还有这个焦虑引起咳嗽，它就是可以算作心因性的咳嗽了心因性的咳嗽大部分是跟焦虑有关。从咳嗽的声音上，你可以看，就咳嗽声音比较嘶哑的是声带炎症或肿瘤压迫喉返神经，它的咳嗽声音很嘶哑裂开来的。然后还有鸡鸣状和犬吠状的咳嗽，它是连发性巨咳伴随那个高声调的呼吸的声音，它是
常见于百日咳。然后还有金属音的咳嗽，是见于纵膈肿瘤、主动脉瘤或支气管直接压迫气管。支气管瘤压迫气管导致的这个金属音。干咳和刺激性的咳嗽一般是一个咽炎，还有慢性咽炎还有胸膜炎。那亚急性的咳嗽就常见就是感冒后的咳嗽啊，细菌性的鼻窦炎和哮喘。鼻窦炎啊、哮喘这种或感冒之后的3周以上的咳嗽。那么你从这个痰的颜色来看，这个咳嗽分类啊，就浆液性的血性泡沫痰的，就是粉红色泡沫痰的，最常见于肺水肿，就急性的左心衰。性肺水肿也就是心衰的左心衰的发作哈，它这个泡沫样的痰是有粉色的，有血在里面的。慢性的心衰的话，它不是粉红色的泡沫痰，就是白色的泡沫痰。咳嗽伴有大量浓痰。只有急性的心衰，左心衰的话，这个肺水肿是粉红色的泡沫痰。咳嗽伴有大量浓痰的是见于支气管扩张症、脓肿、肺脓肿。有大量浓痰也会反复的卡血，就是除了肺脓肿，还有肺囊肿合并感染，还有支气管胸膜瘘。而且它这个痰还会有分层的现象，就是支气管扩张会分4层，肺脓肿分3层，就是中间是粘液，下面是坏死组织。那么咳嗽如果咳那种就是白色泡沫样的痰，数百毫克、数千毫克，很夸张啊，就是能咳出了很多泡沫的痰，它一般见于是细支气管肺泡。肺泡它总是刺激你的这个气囊，所以你总是咳嗽。百日咳会出现这样代谢肺炎的痰就是淡黄绿色的，是有的还是绿色的有脓。如果你的痰是白色粘稠，而且是拉丝状的话，就可能是提示是真菌的感染。砖红色胶冻样的痰就是肺炎，像颗粒白杆菌啊这些肺炎。痰里面如果是臭味的，还有臭味的痰就是肺脓肿啊，因为它里面有厌氧菌感染嘛，所以痰会有气味。还有果酱样的痰的话，就是肺系统病了。铁锈色的血痰就是肺系统病了。咳嗽如果伴有双肺有哮鸣音啊，是见于哮喘、慢性喘息性支气管炎，还有心源性的哮喘。局限性分布的吸气性的哮喘，还有气道狭窄，如支气管肺癌也会有这种双肺的哮鸣音。记住啊，双肺哮鸣，中医有点讲这个犬鸡鸣的声音啊。那么还要注意，咳嗽咳痰经常发生于早晨这个起床的时候，就是早晨的时候，那就是慢性肺脓肿、空洞性肺结核、支气管扩张是在早晨起床时候咳嗽。那咳嗽常发于夜间的话，就是肺淤血、咳嗽变异型的哮喘，也是慢性支气管哮喘，还有慢支也是晚上夜里面咳嗽。有人会卡血，那卡血的原因最常见就是肺结核。多为浸润型、空洞型肺结核和干络样的肺结核。肺结核卡血机制是毛细血管通透性增加，血液渗出，导致痰中带血或者有小血块、小血管壁破溃，则造成的咳血。上呼吸道感染，除了你咳嗽之外，你还卡血、咳嗽、还发干什么的，你还有一些会有胸痛。那伴随胸痛，所以你怎么去区别我们这个胸痛是上呼吸道的还是其他疾病呢？我稍微提一下，胸痛一般有的原因就是胸壁疾病啊，像急性皮炎、带状疱疹、肋间神经炎、软肋骨炎、肋骨骨折、多发性骨髓瘤都会引起这个胸痛。还有第二个就是心血管疾病，叫心绞痛啊、心肌梗死啊、心肌病啊、急性心包炎、肺梗死。肺动脉高压，还有精神心理因素的植物神经功能紊乱等也会导致胸痛。第三个就是呼吸系统疾病，这个胸膜炎、自发性气胸、支气管炎、支气管肺癌等也是会导致胸痛。那么还有纵膈疾病，纵膈炎、纵膈气肿、纵膈肿瘤等等。那胸膜性的胸痛的话，它是一种刺痛，就是咳嗽，有咳嗽和用力呼吸的时候都会加重，屏住呼吸的时候会使胸痛减轻或者消失。按压胸痛部位的胸壁，它不会使疼痛加重。胸有栓塞呀、肺炎和细菌病毒性的胸膜炎啊，这个胸膜性的胸膜炎就是这种针扎的就特别痛，像这种就是那你呼吸一痛就会痛。所以说你随着呼吸咳嗽加重是最常见于胸膜炎。老年人最常见的胸痛原因是心绞痛。胸痛伴随着呼吸困难的一般是大叶性肺炎、自发性气胸还有肺栓塞。那胸痛伴卡血的就是肺栓塞还有支气管肺癌。那么胸痛伴有咳嗽、卡血、呼吸困难的是大叶性肺炎、气胸、肺栓塞还有胸膜炎。那么胸痛有伴有苍白、大汗、血压降低或休克的就是心肌梗死、主动脉夹层、大块肺栓塞。那胸痛有伴随着吞咽困难的话就是反流性食管炎。那么呼吸的病因就是非源性呼吸困难的话，临床是分吸气性和呼气性还有混合性呼吸困难。气道阻塞、支气管哮喘、慢性阻塞性肺炎、肿瘤、异物。三种呼吸困难，一个是吸气性呼吸困难，还有呼气性呼吸困难，还有混合性呼吸困难，就是2种都有。吸气性呼吸困难特点就是吸气很费力，吸气延长，胸骨上窝、锁骨上窝，还有肋间隙凹陷。那么它是有高调吸气性的喉鸣，还有干咳，伴随有干咳。气道梗阻，它的病因是由于气道梗阻。那么异物首选检查就是牵支镜了，牵支镜去看看有没有气道有没有异物导致气道梗阻的。喉部气管大支气管狭窄与阻塞，比如急性喉炎、喉水肿、气管异物、甲状腺肿大、气管肿瘤压迫，这个就是吸气比较费劲。那呼气性呼吸困难就是呼气费力，呼气延长，呼气缓慢，呼气里有干罗音或者哮鸣。这个它的病因就是肺泡弹性回缩力减弱，小气道广泛狭窄，炎症或者痉挛导致的。哮喘型的支气管炎、支气管哮喘、慢阻肺、弥漫性的这个细支气管炎会导致呼气性的困难。
混合性的呼吸困难就是吸气和呼吸均费力，就呼吸浅快，呼吸的这个音是异常的，减弱或者消失，可出现病理性的呼吸音，胸或这个胸膜广泛病变会导致换气功能受限。它的疾病就是重症的肺炎、重症肺结核、大面积肺梗死、弥漫性的肺间质疾病、大量胸腔积液、气胸、广泛性的胸膜增厚，都会导致混合性的呼吸困难。那么还有心源性的呼吸困难，这个我也要讲一下，因为我妈妈的疾病跟这有关系嘛。心源性呼吸困难就是由左心衰或者右心衰引起的。左心衰是肺淤血是气体弥散功能降低，表现为劳心性的呼吸困难，夜间阵发性呼吸困难，端坐呼吸可出现心源性的哮喘。阵发性夜间呼吸困难多在于急性左心衰出现，临床表现为就睡眠中突然呼吸困难惊醒，被迫坐起。那么右心衰是体循环淤血，右心房上腔静脉压力高，严重的伴随呼吸困难。呼吸困难要伴随的一侧胸痛的就是带性肺炎、急性胸膜炎，还有肺栓塞、自发性气胸，还有急性心梗害肺癌。呼吸困难伴随着咳嗽、咳痰、慢性支气管炎、阻塞性肺气肿、继发感染、支气管扩张症的是肺脓肿。那么呼吸困难伴随意识障碍的就是脑出血、脑膜炎、糖尿病，还有重症的酸中毒、尿毒症、肺心脑病、急性中毒。上的跟呼吸有关的、咳嗽有关的我这个细细的详细的分类辨别都跟大家讲清楚。所有的上呼吸道感染，你都可以通过白费和补肾来去做解决。具体需要看舌象和问症状搭配服用。